我们小区监控完善，邻居全家却离奇遇害，警察用尽了所有手段，也只在冰箱里找到他们的人头，除此之外，没发现任何尸体碎片及凶手留下的痕迹。大清早，我正抱着儿子喂奶粉，就听到外面传来嘈杂的声音，没一会又有人敲我家门。我打开门，看到2个警察站在门口，隔壁1603邻居家的防盗门开着，不少警察进进出出，电梯转角附近围了不少人，有物业的，也有同楼的，邻居个个神色慌张。有事吗？我紧张地问道。中年警察指着我门头上的监控说，有个案子需要你配合，问一下你这个监控正常吗？配合，一定配合，这是我家监控备份，您看看。我急忙掏出手机，打开摄像头艾特的回放功能。旁边的警察拿走手机后，中年警察依旧紧盯着我，拉家常似的问道，方便进去坐吗？我从门口退开，让他进到客厅。对方进屋后四处瞟了几眼，最后目光停在我儿子身上，大胖小子长得真好看。多大了？11个月了。中年警察逗了我儿子一会，突然问道，家里就你自己吗？他妈妈呢？生气回娘家了。中年警察闻言笑道，小两口闹矛盾可不好。对了，你做什么工作的？工作日竟然不上班？网络写手，平时在家写稿，带娃，不需要出去上班。中年警察立刻露出羡慕的表情，好工作呀，我年轻时候也想写小说，但干了这工作没时间，不过我喜欢看小说。你都写什么类型的？笔名叫什么？回头我瞅瞅，什么都写，最近主要写悬疑，笔名叫9天。警察点了点头，像是在记过了一会，又问道，你和邻居关系怎么样？我也不隐瞒，实话实说不怎么样，不然我也不会在门口装个摄像头的。2口子是我们小区出了名的赖货，占不到便宜就当吃亏的主，摊上这样的邻居算我倒霉。吐槽完后，我反问道，动静这么大，是他们出事了吗？2口子被杀了。中年警察说完，盯着我上下打量，你门口的摄像头装多久了？快1年了。儿子2月肠胀气的时候，夜里哭闹，他们砸我们，说吵到他们了，逼我搬走。我和他们理论，被打了几巴掌，报警调解后装上的。中年警察追问道，还有这事？那之后你们又发生过矛盾没？我气道，咋没有？我光警都报了5、6次，但每次都是调解，调解完他们继续闹，不然我媳妇也不会气得回娘家。中年警察挑了挑眉毛，最后一次矛盾是什么时候？什么原因？我不耐烦地说道，忘了。话说，你是不是怀疑我，把我当嫌疑人审呢？中年警察笑了笑，别多想，就是随便问问。你既然是写刑侦小说的，应该知道干我们这行，遇到人命案肯定要摸排走访，搜集线索。那你找错人了。虽然我和他们是邻居，但已经几个月没说话了，平时出门也是趁他们不在家的时候，他们家的事我不清楚。你要没事的话，我哄儿子睡觉了，见我下了逐客令。中年警察也不生气，出门招呼拿走我做好备份，就把警察给我。中午我把儿子喂饱哄睡后，悄悄出了门。外面还有不少警察在1603忙碌，我找到1602的邻居，小声问，孙哥，什么情况？咱小区好端端的咋出命案了？孙哥是我们小区的包打听，人缘极好，他看了一上午的热闹，消息比我知道的多，见我问立刻唠了起来。鬼知道老王2口子得罪谁了，乖乖，下手够狠的。我听警察说，除了在冰箱里找到老王2口子的人头外，什么都没找到，也不知道凶手把老王2口子的尸体藏哪了。我疑惑道，不应该啊，咱小区监控全覆盖，电梯、消防通道、绿化带到处都是监控，那么大的尸体怎么可能凭空消失？孙哥立刻压低声音，神神秘秘地说道，要不咋说凶手厉害呢？我听物业的人说，警察把小区监控备份全查了，都没看到近期有人去过老王家。现在警察怀疑是咱这层楼的熟人作案，把老王2口子分尸从马桶冲下去了，正准备抽化粪池呢。孙哥说完，突然一拍大腿，瞧我这记性，他们抽化粪池肯定要停水，我先回家接点生活用水，你娃还小，也准备点水，不知道要停几天呢。见孙哥匆匆忙忙地跑回家，我也转身往屋里走，还没进门，又被早上的中年警察拦住，杨松，你等等。中年警察直接喊出我名字，应该是已经调查过我的个人信息。我站在门口投去疑惑的眼神，中年警察亮出证件，笑眯眯地说道，早上太匆忙，忘了自我介绍了，我是刑侦队的吴刚，这起案子的负责人吴警官。好，有事吗？我打了个哈哈。吴刚指了指我家客厅，能进去聊吗？我挡着门道，不能，我儿子在睡午觉，也是小孩子，睡眠前咱就不吵他了。是这样的，还有几个问题想问问你。吴刚走到我旁边，将执法记录仪对准我后说，你家摄像头装好后一直没动过位置吗？我说道，备份不是给你了吗？有没动过，你一看不就知道了。吴刚道，看过了，但只有最近7天的记录，7天之前的都被覆盖掉了。我两手一摊，那没办法，我装摄像头只是为了防止他们闹事，用不了多大内存。话说，你到底想问什么？话音刚落，吴刚突然冷不丁地问道，你知道1603电子锁的密码吗？我翻翻白眼，吴警官，你想什么呢？谁会把家门上的密码告诉外人？说到这，我猛地反应过来，你怀疑我？吴刚没回答，只是一个劲地盯着我，好像要在我脸上看出什么。我怒道，拜托，咱有点逻辑好不好？我是和他们2口子闹得不愉快，但我绝对干不出杀人毁尸的事。我儿子还小，犯不着为了点矛盾杀人把自己搭进去。吴刚摆了摆手，别紧张，我就是问问，你这是问吗？你这是赤裸裸的怀疑，那可是令人发指的杀人碎尸。我有那胆子吗？被人怀疑，我直接急眼。吴刚面无表情地说道，别人有没有胆子我不知道，但你肯定有。
我刚调查了你大学读的医学院，还做过几年外科医生碎尸这种丧心病狂的事，一般人可能没胆子做，但对一个外科医生来说，应该不是什么大事。看吴刚一副我就是凶手的表情，我气得浑身哆嗦。但很快我又冷静下来，阴阳怪气的对道：调查得很到位吗？不错，我是做过医生，大学那会解剖课没少上，但当过医生就一定有胆子杀人碎尸吗？而且你凭什么怀疑我有证据吗？吴刚指着1603的房门道：我们做过现场调查，窗完好，那只有一个可能。我抢先道：有人知道他家密码，用密码开的门，对吧？因为我在门上装了摄像头，你就怀疑我知道他家密码，是不是？拜托你看看摄像头位置好不？我摄像头装在南墙上，他家大门朝北，不管从哪个角度都看不到他家电子锁，好不？说完我再次咬牙切齿地说道：吴警官，拜托你下次功课做足了再问，你不就是怀疑我杀人碎尸，把他们2口子的尸体冲到化粪池了吗？那麻烦你先调查下我们2家最近的用水量，看看可有问题。吴刚突然笑了，懂得还挺多，知道查用水量不错，就是因为已经查过没发现问题，所以我才来找你。我还没说话，吴刚笑呵呵地拍着我肩膀：行了，别生气，我相信不是你做的，但遇到这种事，我就是干刑侦的，流程还是要走的。吴刚语气的前后反差让我有点不知所措，下意识地问道：没问题，你找我做啥？吴刚不好意思地说道：想请你帮下忙。帮忙？帮什么忙？我更疑惑了。吴刚讪笑2声：你写的小说我上午大致翻了翻，都是些完美犯罪的真精彩。不等我客气，吴刚继续说道：实话和你说吧，你邻居遇害的案子很棘手，现场除了那2颗人头，找不到任何身体组织，地板、墙壁、家具清理得一尘不染，连你们小区引以为傲的监控系统，我反复查看几遍，也没有发现任何可疑人员的身影，凶手仿佛凭空出现又凭空消失一样。所以说到这，吴刚顿了顿，似笑非笑地看着我：我看你写了那么多完美犯罪的故事，应该挺懂犯罪分子的作案心理和作案手段，算我欠你个人情，你帮我参谋参谋，分析下凶手是怎么入室杀人，又通过什么手法毁尸灭迹的。虽然吴刚摆出一副认真求教的样子，但我却丁点好脸色都不愿给他。我心里清楚，他这是试探我呢。因为孙哥说过，早上警察找物业要了小区内的全部监控备份，尤其是电梯和消防通道的监控，他们查了好几遍，并没发现异常，这就意味着符合作案条件的只有我们这层的业主。但我们小区是标准的2梯4户，东边的1601、1602和我们西边的1603。1604之间隔着一条连廊，又因为连廊是开放式的，能被对面8栋的摄像头拍到，所以符合作案条件的只有我。由此不难看出，什么帮忙，什么分析，都是吴刚为了套我的话。或许在吴刚心里，已经认定我是杀害老王2口子的凶手，只是苦于没有直接证据才和我客气。可他精明，我也不傻，毕竟这是人命案，没事往上凑个啥，万一说多了，没事也能整出事来，真那样，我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于是我委婉地拒绝道：抱歉，吴警官，我是有心无力呀，你也看到了，我儿子还小，家里就我自己，不光要带孩子，还要洗衣做饭挣钱，真没时间。说完，我又唠唠叨叨地抱怨起一个男人带娃不易。原以为吴刚会体谅我的难处，哪知我还是小看了吴刚的厚脸皮。他不依不饶道：没事，就当闲聊，而且我们已经通知你媳妇，她正在回来的路上，你喊我媳妇回来干什么？她胆子小，平时连生路都不敢，碰见条鱼都能吓得嗷嗷叫。这刚出了命案，你让她回来不是添堵吗？我急了，拿出手机就要给媳妇打电话，电话还没拨通，吴刚一把抢过我手机，表情再次变得冷漠，好端端的打什么电话？难不成有见不得人的事？我正要反驳，吴刚又冷冷地说道：出了命案肯定是要调查的，要不是看你儿子还小，早把你带局子里了，老实待着，等一会你媳妇来了，跟我们走一趟。话已说破，我也不装了，索性摆烂。看来你认定我了，你有证据吗？吴刚耸了耸肩，没证据，但我们有的是时间。我希望你记住，小说永远只是小说，不等于现实。现实中警察办案和你书里写的不一样。眼看吴刚一副吃定我的样子，我懒得废话，丢下一句：那我等着转身进屋。卧室内，我抱着熟睡的儿子亲了又亲，直到媳妇回来才依依不舍地放下。媳妇正要说话，我瞟了一眼她身后跟着的2名女警，快步上前一把将她搂在怀里。没事的，常规询问，这2天我不在家，辛苦你了。咱儿子的奶粉6个小时喂一次，一次150毫升，中间添加辅食，注意别喂多，省得积食。我絮絮叨叨交代着照顾儿子的事项，直到吴刚把我拉开，媳妇已经泣不成声。见状，我怒道：哭什么哭？我是去配合调查，又不是去吃枪子，多大人了，遇到点事就知道哭，除了哭你还会干什么？被我一吼，媳妇哭得更大声了，连熟睡的儿子都被吵醒，跟着大哭。一时间家里充斥着刺耳的啼哭声。我不耐烦地走到吴刚面前，怒气冲冲地说道：这就是你要的结果，你给我等着，这事过了我一定投诉你。吴刚也不说话，只是面无表情地招了招手，让身后的同事押着我回了刑侦队的审讯室。生平第一次进局子，还是坐在受审席上，我倒不害怕，而是看什么都感觉新奇。然而时间1分1秒的过去，我等了几个小时都不见吴刚回来，也没有警察给我做笔录。很快我的耐心被磨光，因为太他妈无聊了。人被关在不足10平方的小房间里，室内光线昏暗，连灯都不开，一个卫生间也不让我去，尤其是空调像标签似的开着最低温。我坐的铁椅冰冰凉凉，不能躺不能靠的，要多难受有多难受。失去耐心的我焦躁不安，大吼大叫：吴刚，你给我出来，你喊我来配合调查，不露面什么意思？别以为我不懂法，
就算我是嫌疑人，你也不能虐待我。刑事诉讼法上写着，传唤、拘传犯罪嫌疑人，应当保证犯罪嫌疑人的饮食和必要的休息时间。随着审讯室的光线越来越暗，我也越来越烦躁，但我的叫声并没引起任何人的注意，仿佛他们已经忘记了我这个人。约莫过了8-9个小时，还是没人来给我做笔录，整个审讯室内只有我一个人。最让我愤怒的是，8-9个小时没上厕所，我憋不住尿了。一个成年人尿离裤子，这算什么事？可不管我如何叫骂踢打，制造声响，愣是没有一人进来。此刻我才深刻明白吴刚话里的意思，他确实有时间和我耗，而且他有着无数正当理由解释和耗我的原因。他说的没错，小说是小说，实操是实操，现实中的警察办案和小说完全不同，并且我一点法子都没有，据理力争也要见到人吧。可现在的我呢，除了穿着湿漉漉的裤子骂，还能做什么？又过几个小时，我骂累了，骂饿了中的饥饿，加上没日没夜带娃的疲倦，让我再提不起精神。我想睡，却又睡不着，我想起身，同样站不起来。最后我只能用一种别扭的姿势，胳膊撑在审讯椅上头，歪在左肩膀上，试图眯慧眼。就在我犯迷糊时，审讯室的门开了，吴刚满脸歉意地走了进来，上来说，对不起，要调查的事太多，让你久等了。咦，什么味？吴刚捂住鼻子，盯着我的裤子瞟了瞟，立刻对跟来的警员骂道，你干什么吃的？怎么能不让人上厕所呢？年轻的警员一脸委屈，吴哥，我也忙啊，下午忙着抽化粪池，哪有时间回来管他？吴刚怒道，那也不能一直锁着呀，快拿条裤子来。说完，吴刚又对我道，饿了吧？想吃什么我们就提供点餐服务。眼看他们影帝上身的一唱一和，我怒火更盛，还装有意思吗？不就是疲劳审讯那一套吗？被我点破，吴刚也不尴尬，反而笑眯眯地坐下，连那个要给我拿裤子的警员也没走。吴刚清了清嗓子，不咸不淡地说道，年轻人说话别太冲，我们确实忙，以至于忘了你还在审讯室，这是我们工作的疏忽，如果你感觉受到不公平对待，随时欢迎你去投诉。切，我不屑地撇了撇嘴，心里清楚，他这是提前堵我嘴。就算我出去后用被虐待的理由投诉他们也会用工作忙当借口，最后不痛不痒的了事。所以为了这点破事和他胡搅蛮缠没必要。于是我问道，我什么时候能走？如果我没记错，法律规定传唤时间最长不得超过24小时。吴刚点了点头，没错，是不能超过24小时。这不我刚忙完觉都没睡就来找你了。打开天窗说亮话吧，关于杀害王冬梅一家的事，你是自己承认还是我帮你回忆？等等，我打断吴刚的话，怒气冲冲地吼道，什么叫我自己承认？咋，你有证据证明我杀了王冬梅一家吗？还警察呢？没证据的话不要乱说，别以为我不懂法，就算你是警察，没证据也是诬陷我告你诽谤信不等吴刚开口，我又是一顿语言输出。吴警官，别以为你是刑侦就多了不起，按法律来说，就算你有证据证明我杀人，只要法院1天没宣判，我也只是嫌疑人，拜托你别用笃定的口气和我说话，而且你有证据吗？我门上有摄像头，我每天进进出出干什么拍得一清二楚，你凭什么认定是我杀了王冬梅全家？咱再退一步说，就算我是凶手，那王冬梅2口子的尸体呢？是现实中确实有真实案例，杀人碎尸冲到化粪池，可那需要多少水量？我们2家的用水量有问题吗？而且你们不是抽化粪池了吗？检测到身体组织了吗？就算杀人碎尸，那骨头呢？人体骨骼冲不下去吧，尤其是髌骨、腿胫骨那么坚硬的骨头，剁起来总要有声音吧？你找我们楼上楼下的邻居问问，最近有剁骨头的声音吗？我越说越激动，说到最后更是直接咆哮道，你怀疑我杀人碎尸，麻烦你拿出证据来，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在诈我，可不是我干的就不是我干的，即便你说破天，我也不会承认。10几个小时滴水未进，我本就又冷又饿，这回气血上头一通咆哮，大脑顿时有种缺氧的眩晕感。可对面的吴刚依旧是那副气人的嘴脸，风轻云淡地说道，不愧是写悬疑小说的，这逻辑没谁了，方方面面考虑的挺周全。不错，你刚说的那些我们都调查了，你近期是没什么异常行为，楼上楼下的邻居也没听到剁骨头的声音。我正要说话，吴刚脸色猛地一变，起身用他那双仿佛能洞穿人心的眼睛居高临下的狠狠盯着我。我看过你写的小说，追求完美犯罪，很多作案手段在某种限定情况下确实无懈可击，但你别忘了，小说只能是小说，现实中压根不存在完美犯罪。说完，吴刚直接甩出一张打印报告丢在我面前，忘了告诉你，时代不同了，科技的发展超乎你想象，就算人头冻在冰箱里，也是能确定大致死亡时间的。我瞟了一眼法医出具的报告，哼道，什么意思？吴刚见状拍了拍手，厉害，有时候我不得不佩服你们这群网络写手，心理素质真强大。是不是平时犯罪小说写多了，在心里模拟过各种场景，以至于证据摆在面前都能镇定自若？少啰嗦，有话就说，有证据就抓我，我不想废话，直接对了回去。吴刚指了指报告上的死亡时间，又从小警员面前的资料中拿过一堆打印的照片，满脸讥讽地说道，手段挺高啊，提前10几天杀人分尸，再把人头冻在冰箱里，然后借着每天出门倒垃圾的空隙，一点点把尸体丢出去。不过你以为这样就能瞒天过海，那纯属做梦。说着，吴刚把那些照片丢在我面前，几十张照片，看看画面都是电梯内摄像头的，上面是我每天坐电梯的时间以及拎的东西。看来吴刚今天还真是一点没闲着，把我调查得挺清楚。可他又以为光凭这些就能唬住我，那就是做梦。眼看吴刚一副吃定我的样子，我笑了，因为我等的就是现在，从他拿出照片的那刻，他就输了。精彩，真精彩！
吴警官，你不去写小说真是屈才了，哈哈，这么精彩的桥段都能编出来，很有当悬疑写手的天赋吗？我笑得前俯后仰，双手不断地拍着椅子，发出哐哐作响的声音。也许是被我的话刺激到，吴刚脸色铁青，年轻的警员更是拍案而起，大声喝道：杨松，你给我注意点，现在是询问，轮不得你撒泼。我讥笑道：撒泼怎么就成撒泼了？我不是一直在夸吴警官吗？不等吴刚开口，我抢先道：吴警官，你是警察，论刑侦技巧我不如你，可谈起逻辑推理，我还真没服过谁。你刚才的推理漏洞态度，真的就你刚说的那些话？但凡是个看过几年悬疑小说的老书虫，都能发现破绽。吴刚呼哧呼哧地喘着气，像是在强压怒火，我也不怕和他撕破脸，坦言道：首先你说我提前10几天杀人分尸，然不见每天下楼倒垃圾的空荡丢尸体，这话你不觉得可笑吗？那可是尸体啊，能丢到哪垃圾桶吗？小区清理垃圾的环卫工发现后会不报警？最重要的一点是，如果真是我杀人碎尸，既然有本事丢掉大半尸体，为什么还留2个人头在冰箱里？干嘛不都一起丢了？还有你刚说我提前10几天杀人，如果王冬梅2口子死了10几天，那这些天他亲戚朋友、公司同事怎么就没发现？为什么早不报警晚不报警，偏偏今天才报警？我不断讥讽着吴刚话中的逻辑错误，最后更指着所谓的照片证据发出无情的嘲笑。眼睛是个好东西，可惜你没有。拜托你看清楚，我丢垃圾的垃圾袋都是透明的，里面装了什么你看不见吗？就算眼睛看不见，垃圾处理站地址你总知道吧？去找啊，别告诉我你还没找过，要是连这点常识都没有，那就丢人了。我话中带刺，把吴刚驳得哑口无言。眼看他不说话，我再次挑衅道：切，刑侦，我还以为多了不起呢，感情离了技术手段什么都不是。这话一出，吴刚脸色铁青，旁边的小警员更是直接恼怒地拍桌子，叫着关摄像头揍我。但他的恐吓行为很快被吴刚拦下。更让我想不到的是，吴刚深深地吸了几口气，平复好情绪后，竟然满脸堆笑地给我打开手铐。哎呀呀，我就说你们这些写悬疑的脑子够用，都不用去现场看，都能分析得7788。吴刚一边陪笑，一边扶着我起身。杨老弟，误会都是误会，刚才我说那些话也是迫不得已，这案子性质太恶劣，上头追得急，我也是实在没办法了才激你，想看看你的水准。老话说请将不如激将，现在看来我这激将法还不赖，变脸又是变脸，前后的反差判若两人，演技堪称完美。如果不是我知道吴刚的真实目的，差点就信了。虽然吴刚嘴上说是激将法，可我又不是傻子，不过是他现在还没找到证据罢了，真让他发现丝毫线索，绝对死咬着我不放。但我现在人在审讯室，犯不着和他闹僵，不然吃亏的是自己。于是我假装要换裤子，问他我什么时候能回家。吴刚却说：急啥？你裤子脏了，我们得陪小王去拿条裤子给杨老弟换。年轻的警员匆匆忙忙离去，吴刚则拉着我往他办公室走。等我换好裤子，吴刚还不肯放我走，非要请我吃饭，说要和我好好聊聊。凌晨，刑侦队食堂早已关门，吴刚又让那个警员出去买了点饭菜送到办公室。我确实饿得不行，饭菜一送到就迫不及待地吃了起来。没吃几口，吴刚又东拉西扯，嘴上说是让我帮他分析分析杀凶手是怎么不破坏门窗的情况下进去的，又是怎么毁尸灭迹的，可眼睛却一直盯着我，观察着我面部表情。我求你，筷子一撂，道：咋还想套我话呢？吴刚讪笑，又想多了，是不什么套话？我是佩服你的才情，想求你出谋划策，咱群策群力，把案子破了。编，继续编。我目不转睛地盯着吴刚，目光交汇间，明显察觉到吴刚眼神中的警惕和怀疑。只是我小看吴刚的脸皮厚度，被我讥讽，吴刚依旧傻了。说真的，上午知道你笔名后，我看过你写的故事，真不赖啊。对了，你有一篇故事里，连环意外案的真凶不就是当着警察面假装模拟作案，给警察误导信息，打信息差吗？要不你试着模拟下杀害王冬梅的凶手，帮我分析一下他是怎么抛尸的，还真是个狗皮膏药。尽管我知道说的越多，错的越多，但看吴刚的架势，我要不说点什么，他绝对不会轻易放过我。搞清局势后，我索性点了根烟，吸了一口后道：心理模拟也要有事实依据的，我连基本情况都不了解，分析个锤子。吴刚见我松口，急忙说道：好办啊，我和你大致说一下案情，就是情况和你听说的差不多。我们是早上6点左右接到警情的，谁报的警？我问道。吴刚说：你们小区的物业。听到是物业，我一愣，疑惑道：物业为什么报警？问原因了吗？吴刚道：物业说王冬梅一家常年拖欠物业费，我们为了要钱，隔三差五上门，之前还好好的，王冬梅2口子虽然不给钱，却还开门，但最近敲门没动静，本以为是搬家了，结果物业经理查看监控发现，王冬梅一家2周前回家后就一直没出来，怕他们出事，这才报警。是吗？那你继续说。我弹了弹烟灰，示意吴刚继续。最开始，警察是从辖区派出所过去的，破门后发现屋里没人，找了一圈，无意中在冰箱里发现人头，就通知我们刑侦队过去。后面的事你应该也听说了，我们用了各种技术手段，除了他们2口子的人头外，什么都没发现。我问道：就一点痕迹都没有？指纹、脚印、血液残留、扭打痕迹？吴刚摇了摇头，没有，现场打扫得非常干净。闻言，我不解道：不应该啊。正常来说，杀人分尸都会导致大量流血，如果沾到地板上、沙发上、墙壁上，就算清理得再干净，你们应该都能通过技术手段检测到吧？吴刚叹了口气，这就是我最纳闷的地方，什么手段都上了，愣是没发现。我就奇了怪了，
凶手到底是怎么杀人的，又是怎么分尸的，手法未免太利索了，好像那里压根不是第一现场。说完，吴刚又盯着我的眼睛，还有你们小区的监控，那叫一个全面，从进门到绿化带，再到电梯、消防通道，几乎称得上全方位无死角，可偏偏就是没看到凶手。你说这凶手到底从哪冒出来的？吴刚说的声情并茂，可言语中却透着诱供的气息，而且他的眼睛从始至终都在盯着我，像是要把我看穿。不得不说，老刑警的眼睛很毒，心思也极为通透，他应该是从一开始就怀疑上我了。就像他说的那样，我们小区监控非常全面，硬要说死角，那就是出电梯后到防盗门处的转角，而发生命案的1603和我所住的1604相邻，我们两家的公共通道处是唯一的监控死角。毕竟没有谁愿意让物业在自己家门口装摄像头监视自己的一举一动，也正是那处死角导致监控缺失，同时也坐实住在1604的我最符合作案条件。因为吴刚说了，他们查看过电梯、消防通道等所有能通往1603的监控画面，近期并没有异常情况，所以他怀疑我，并把我作为主要侦缉目标。可我很想笑，是他的侦缉流程没问题，但他却犯了一个常识性错误，贪功冒进，打草惊蛇。作为刑侦，在没有任何证据线索的情况下，就想着投机取巧，试图通过诱供、诈供的方式查找线索。闹呢！我在听完吴刚讲述他们掌握的线索后，按灭烟蒂闭上双眼。过了好一会，我睁开眼，又点了一根烟。按现在的情况看，好像我就是凶手，也只有我具备作案条件和作案时间，加上我和王冬梅两口子的矛盾，连作案动机都有了。说完，我吐了个烟圈，饶有兴趣地等着吴刚开口。吴刚嘿嘿笑道：“瞧你这话说的，咋还把自己分析进去了？这样咱跳过作案条件、时间、动机之类的，你直接帮我分析一下凶手是怎么杀人，又怎么销毁尸体的。”呵呵，我皮笑肉不笑地说道：“咋是不是等找到身体组织就准备给我定罪啊？”吴刚笑了笑没说话，我懒得和他废话，弹了弹烟灰起身：“行了，时候不早了，咱都别废话。我只是一个普通人，想不出凶手怎么杀人、怎么毁尸的。不过你有句话说的对，1603可能不是第一凶案现场，毕竟你们手段都上了，也没勘验出个结果，而且按照你的逻辑，我嫌疑最大，但你没证据，不如你放我回去，然后慢慢找线索，啥时候你们找到线索了，随时去抓我。”说完，我直接往外走。这次吴刚没留我，而是目送我离去。出了刑侦大院，我打了个车，回到家的时候已经凌晨5点多。大门打开的瞬间，我就看到媳妇抱着儿子坐在客厅的沙发上。他见我进来，先是一喜，随后用眼神示意儿子睡着了，让我动静小一点。我换了鞋子后，蹑手蹑脚地走到沙发旁，接过儿子，看着他熟睡的样子，心中感慨万千。稀罕了好一会，我把儿子放到卧室的床上，我转身出了客厅，没了儿子打扰，媳妇直接扑到我怀里，泪流满面地说道：“我好怕，我怕再也见不到你的傻瓜，多大点事，有什么好怕的？”我轻轻捋着媳妇的头发，柔声问道：“我走后，警察找你问什么没？”媳妇抹了抹眼泪，问了很多，还有人拿着仪器在家里翻腾，不知道他们要干啥事吗？我一愣，吴刚动作好快，还真安排人对我家进行勘验了，但看起来他并没查到什么有用的线索，不然我也出不来。当下我抱着媳妇问了下，他和警察说的话和我预想的一样。媳妇回娘家2个多月，什么都不知道，警察自然问不出来东西。我又安慰了媳妇，一会让她进屋陪儿子睡觉，一会早饭做好再喊她。媳妇却不愿意，说想陪陪我。见状，我干脆抱着她坐在沙发上，直到我准备做饭。媳妇突然问道：“老王两口子是你杀的吗？”我嗔道：“这话可不敢乱说，你老公是什么样的人，你难道不清楚？”可警察说……媳妇话没说完就被我出言打断，警察说的听听就行了，当不了真，他们就是想立功，乱扣屎盆子，我要是凶手，他们能放我回来？媳妇还想再说，我直接推着她进卫生间，先洗漱一会吃饭，对了，要带回来没？别忘了吃药。在我的连番催促下，媳妇不情不愿地洗漱吃药。早饭吃完，儿子醒了，我喂好儿子后，和媳妇一起扶着儿子，教小伙子学走路。2个月了，自从上次王冬梅和她婆娘堵门叫骂，气得我媳妇抑郁症发作，儿子不得不回娘家休养后，我们一家3口已经足足2个月没团聚了。虽然门外不时还有警察在1603进进出出，但丝毫不影响我此刻的心情。客厅内媳妇漂亮，儿子可爱，其乐融融的画面让我心旷神怡，再次为自己当初的决定感到庆幸。接下来的几天，我一直沉浸在老婆孩子热炕头的幸福生活中，每天除了带孩子做家务，就是变着法的给媳妇儿子做好吃的。这期间吴刚来找过我几次，但我都装作不知道，逼急了就摆烂，让他拿证据出来。随着时间的推移，吴刚逐渐的对我束手无策，每次造访都以无功而返告终。他眼中的不甘和挫败感愈发明显，但我始终保持镇定自若，不露出一丝破绽。1个多月的时光悄然流逝，王冬梅夫妇遇害案件逐渐从小区居民热议的焦点变成了偶尔才会被提及的陈年旧事，警方的调查力度也随之减弱。1603的房门前不再频繁出现警察的身影，那曾经被反复勘验的现场也逐渐恢复了往日的宁静。然而，就在我紧绷的心弦正欲放松之际，许久不见的吴刚突然再次登门。这次他的脸色很难看，盯着我看了好一会，才缓缓说道：“我们找到新的线索了。”“哦，那要恭喜你啊！”我眉头一挑，脸上不动声色，撵着媳妇带儿子去楼下玩。等我媳妇和儿子走后，吴刚才道：“别不当回事，这次我们找到的是关键性线索。”说着，他从包里拿出一张照片，甩在茶几上，自己看看完再给我解释。照片是一面白墙，白墙上有几处指甲盖大小的墙皮腻子泛黑，透着毛边。
而我只瞟了一眼，便明白所谓的关键线索是什么。果然，他还是发现了。可他发现又怎么样？我依然有着无数的理由去解释。毕竟我们小区交房数年，谁能保证自己大门外的墙面光洁如初？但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我还是选择先装傻，故作疑惑地问道：“不就是面墙吗？怎么不成线索了？难道你怀疑凶手把王冬梅夫妇的尸体砌墙里了？”吴刚闻言脸色铁青，还装：“你知道这照片上的墙在什么地方不？”我摇了摇头，表示不知。吴刚直接拉着我出了门，指着我家防盗门北面的墙壁喝道：“来，你给我解释一下，为什么这地方有胶带粘过的痕迹？别拿过年贴春联和外来人员粘小广告当借口。我们勘验过无带直接形成时间不超过1个月。”吴刚边说边指着北墙上方靠近墙角的位置，一双虎目更是散发着令人难以直视的锐利光芒，仿佛任何谎言在这双眼睛前都会无所遁形。我深吸一口气，努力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更加自然和镇定。吴警官，我真不知道这些胶带痕迹是怎么回事，我可以保证我们家最近没有贴过任何胶带，你要是不信，那我也没办法。话音刚落，吴刚到了。好你个杨松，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是吧？得，那我就和你好好说道。来，你看看这里。吴刚又指着我家门口南墙上的摄像头，然后再指向王冬梅家防盗门上的密码锁。在我全程冷漠的注视下，吴刚嘴角勾勒出一抹冷笑。怎么，还需要我为你详细解释吗？你在摄像头对面的墙壁上粘贴镜面贴纸之类的物品，借此窥视王冬梅家的电子锁密码，一旦获取密码，便迅速撕去贴纸，不留痕迹，手法倒是相当高明。吴刚言之凿凿，眼神中还透露出一种我已看透你的自信。他见我没反驳，更是得寸进尺地说道：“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应该很早就已经知道王冬梅家的密码了，你一直在等待机会，对吗？”吴刚的声音充满质问和挑衅，似乎想要迫使我承认他的猜测。然而我始终一言不发，只是静静地听着吴刚的推理，听他描述我是如何半夜用密码开门入室杀人，又是如何分尸。直到吴刚说完，我面带嘲讽的鼓掌：“精彩，真精彩！听你这么一说，我都差点以为自己就是凶手了，难道你不是？”吴刚冷笑连连，我耸了耸肩，随后竖起3根手指。故事很精彩，逻辑全不对，我就问3个问题，你答得上来，我立刻跟你走，随你怎么冤枉都行。不等吴刚开口，我飞快地说道：“第一点，你说我在摄像头对面的墙角贴了反光贴纸一类东西，窥探他们家防盗门的密码，你有证据吗？贴纸、镜子，随便你找出一个有我指纹的东西，我都认。”吴刚气得说不出话，我嗤笑道：“没有证据的东西也敢乱说，你到底是不是搞刑侦的？难道不知道线索和证据的区别？即便是模棱两可的证据，到了法庭上，最终也会以疑罪从无处理。”对完后，我再次说到第二点，听你刚才的分析，我应该是半夜入室杀人，那麻烦你告诉我，为什么你们没在王冬梅家勘验到任何血迹、打斗痕迹？拜托，那是杀人动静一定不小，他们两口子就那么老实，任由我动手。最主要的是血呢，砍掉人头都有多少血喷出来？就像你说的，科技进步了，就算清理得再干净，技术手段都能检测出粘在墙壁、沙发、布料上数年的血液残留。如果我真是半夜入室杀人，为什么你们丁点痕迹都没检测到？之前你不也怀疑他们家不是第一现场，还安排人查我家了吗？我的第二问，吴刚依旧回答不上来，脸色阴沉的可怕。于是我不屑地说道：“最后一个问题，尸体呢？他们两口子加一起，即便去了头也有200多斤，你是不是对200斤没什么概念？要是没有，麻烦去菜市场看看，200多斤肉多大一块，我有什么本事把他们凭空变没有？”一连3问句句问到吴刚的痛点，眼看吴刚全都回答不上来，我更是得意地说道：“你们不是调查过我吗？发现命案前1个月，我每天干什么你会不清楚，而且你也查过，我家找到证据了吗？我还是那句话，有证据随时欢迎你来抓我，没证据的话，麻烦你以后少来烦我。”说完最后一句话后，我直接丢下吴刚往电梯走去。走到电梯口时，我故意以挑衅的姿态对吴刚挥了挥手，同时指着电梯间的摄像头说道：“吴警官，你说的没错，科技确实进步了，监控是个好东西，有这个摄像头作证，你这辈子都别想把杀人凶手的罪名扣在我头上。”等电梯门打开，我更是得意的大笑，哈哈，刑侦，我还以为多厉害呢。就在走进电梯的瞬间，耳边传来吴刚愤怒至极的吼声：“杨松，你给我等着我，一定会找到你犯罪的证据，1个月不够，我就用1年，1年不行，我就用10年。这辈子我吃定你了，我要盯得你坐立不安，我要盯得你心惊胆战，你休想逃脱法律的制裁。”吴刚的声音充满了坚定和决绝，仿佛一头凶猛的猎豹锁定了猎物，不达目的誓不罢休。而我虽然表面上保持着镇定，但内心却不禁感到一阵寒意。我知道，从这一刻起，我和吴刚之间的较量才真正开始。可我怕吗？不，我不怕，一点都不怕，因为我很清楚自己的手段，只要我不主动承认，谁都别想找到我犯罪的证据。毕竟时间过去了那么长，他们两口子的身体组织应该早已经消失在天地间。下楼后，我看着正带着儿子在小区玩滑梯的媳妇，嘴角上扬，那是久违的幸福感。不错，王冬梅两口子是我杀的。从他们第一次上门闹事，还当着我老婆孩子的面打我几巴掌时，我就起了杀心。只是那时候儿子还小，媳妇又一直劝我忍让，加上我还没构思好一个完美的作案方法，便忍了下来。然而事实是，忍一时越想越亏，退一步越想越气。
我的忍让中是让王冬梅两口子误会成了懦弱，他们感觉我好欺负，隔三差五的登门闹事，从最先的我儿子哭闹吵到他们，到最后什么门前毯脏了，他丢门口的垃圾我下楼时没顺手扔之类的，各种变本加厉闹事。他们一步步挑战我的底线，一步步激发我的杀心，直到最后我儿子刚学会爬，自己到处爬着找玩具，他竟然以我儿子玩玩具的声音太大登门闹事，把我儿子吓得嚎啕大哭不说，还把我媳妇的产后抑郁刺激出来，差点伤我儿子，我再也忍不了。谁不是爹生娘养的？谁不是从婴儿长大的？哪个小孩婴儿时期没哭闹过？难道就因为他们两口子不能生育，便不许周边的邻居养小孩吗？这么霸道又无赖的邻居，不杀留着过年吗？我用了1个月的时间去设计杀人方法，同时赶着媳妇回娘家休养。就像吴刚猜的那样，我确实是在墙上贴了东西，窥探到王冬梅家的密码，半夜入室杀人。但我后面的作案手段和吴刚猜的完全不同。至于剁掉王冬梅夫妻的头放冰箱里，也是我故意为之，目的就是从某些方面洗清自己的嫌疑。因为我知道我们小区监控很全，如果只是单纯的入室杀人，就算痕迹清理的再干净，最终警察都会把我当作第一嫌疑人，不厌其烦的反复传唤审问。我要养儿子，没时间和他们耗，所以我故意留下王冬梅夫妻的人头，销毁他们的尸体，因为只有这样才能给负责案件侦缉的警察制造错误的信号。虽然他们同样会怀疑我，但光凭尸体立即消失这点，我就有充分的证据证明自己没犯罪。毕竟我每天走在监控下，垃圾袋都是透明的，怎么可能转运那么大的尸体？而他们一天找不到王冬梅两口子的身体，就不能重复传唤我，最多偶尔上门调查。现在看来，我当初的决定很明智，哪怕吴刚坚信我是凶手，可他终究因缺乏相关证据，不能对我上手段。就在我自己都佩服自己的时候，媳妇突然走了过来。家里的雨披好像是新的，虽然是同一个款式，但我能看得出来不是原来那个。之前的雨披是被你丢了吗？我抬头一瞥，发现媳妇神情紧绷，双眸中隐隐透着一股难以言说的情绪，两手紧紧交缠，似乎在竭力压抑着内心的波动。这种表现让我瞬间明白，她正为我的处境深感忧虑。看来她猜到了，其实我早知道她能猜到，毕竟她是和我同床共枕的人，聪明伶俐，更看过我所有的故事，如此能从生活的蛛丝马迹中察觉到一点问题，并不奇怪。我含糊道，前阵子下雨出去买菜被划破了，就顺手丢了，又买的一模一样的，确定不会被找到吗？媳妇紧张地看着我，我笑着点头，应该不会。那么大的雨，菜市场人流量又那么大，被外地的菜贩子捡去很正常，说不定这回都到外地了。媳妇松了口气，主动依偎到我怀里，愁眉不展地看着不远处滑梯边的儿子，低声道：“你真傻，宝宝还小，还有个3长2短的，我们娘俩怎么活呀？”我轻轻拍着媳妇的后背，笑盈盈地说道：“没事的，都过去了。男人嘛，为了老婆孩子，偶尔犯个错很正常，至少我们现在清静了，再也不用看人脸色过日子。”媳妇没再说话，只是用力地抱着我。又过了一会，儿子玩累了，咿咿呀呀地喊爸爸，让我过去抱他。我立刻跑了过去，抱起刚会走路的小伙子，亲了好几口，才带着媳妇上楼。吃完饭，我把儿子哄睡后，悄悄走到厨房，将橱柜里的高压锅拿起擦了擦。等媳妇过来时，我嘱咐道：“高压锅别用了，以后找机会买个新的。”媳妇并没多问，只是点了点头。我想了想，又指着小区对面的环城河交代道：“最近别去河边买鱼，不干净。”见媳妇露出诧异的目光，我笑道：“是不是很好奇？”媳妇先是点头，随后摇头：“别和我说，我怕我管不住嘴，更怕被人套出来祸害了。”你听媳妇这么说，我很开心。得妻如此，夫复何求？她呀，还真是一个聪明漂亮又满心都是我的女人。于是我故意逗她道：“可你已经知道的太多了。”媳妇经常看我写的故事，逻辑思维并不差，立刻回怼道：“切，考我呢？没直接证据，定不了罪。即便在鱼身上验出 DNA， 找不到转运的方式，一样没用。而且高压锅反复使用，几百度的高温过后，什么都查不出来。”眼看媳妇对答如流，我乐了，她果然猜到了。虽然是在我提示下推理出来的，可就像他说的那样，没直接证据定不了罪。毕竟谁能想到我会是半夜入室用电，把王冬梅两口子电晕勒死，又先后塞入他家的冰箱冷冻，再摆在雨披上分尸的呢？有实验证明，人体在低温冻伤后浇上开水，骨肉会快速分离，而冷冻后的人体血液会因冰冻而流失极少。作为一个曾经的外科医生，当死者的骨肉分离后，自然能轻而易举地将全身骨骼一块块拆卸，还不会发出太大噪声。高压锅更是能在短时间内将骨肉炖得软烂，只需添加一些面粉就能揉成各种形状。再借买菜倒垃圾的功夫，少量多次的将那些添有特殊佐料的面团藏在身上，投进对面河道。如此一来，不光那些被人插网圈养的大青鱼能享受一段时间的美餐，我也能毁尸灭迹，何乐不为呢？也就200多斤，听起来很多，可真喂起来并不多。毕竟那么大的河道，被誉为打窝仙人的钓鱼佬，每天为了钓鱼打的窝都不止200斤，只是可惜了那一河的鱼。之前我很喜欢